女孩只是轻轻摘下面具，居然就把太监吓得跪在了地上。原来刚才在蹴鞠比赛上大显身手，救下大唐的竟是永宁郡主，她是太子李建成的嫡女李长歌，也是长安城里名声赫赫的人物。就算平时横行霸道的官兵见了她都得躲着走，不敢有半点放肆，连她母亲也拿她没办法。可近来草原想跟大唐和亲，母亲怕她成了政治的牺牲品，特意嘱咐她做事别太张扬。谁知她刚答应母亲，转身就偷偷去找堂妹看这场跟和亲有关的蹴鞠比赛。乐烟胆子小，本来不想去，听说今日魏淑玉在球场蹴鞠，你就不想去看看？这让暗恋魏淑玉的乐烟只好收起女儿家的害羞，跟着一块去了。可没想到姐妹俩刚坐下来，赛场上就出了惊险的一幕。只见乐烟的心上人魏淑玉不小心伤到了小腿，最后只能先下场治伤，但这反倒给了长歌证明自己的机会。于是他趁魏淑玉不注意，偷偷把她的蹴鞠服顺走穿在身上，然后女扮男装出现在比赛场地上。草原那边也赶紧调兵遣将，把最勇猛的阿诗勒隼派上了场。没想到居然还有人敢上场送死啊！跟谁都一样，干他！此刻两人怎么都没想到，他们两人命运即将连在一起。很快精通兵法的长歌就把队员召集起来布置战术，双方进入紧张的备战状态。随着一支穿云箭射出，两队人马应声冲出去争抢。蹴鞠赛场上你争我夺，谁也不让谁。长歌一边比赛一边用手势指挥队员排兵布阵，这番从容调度的模样正好被阿诗勒隼看在眼里，让他立刻察觉此人绝非等闲之辈。谁知比赛到了最关键的收尾阶段，一个孩子的玩具掉了下来，他挣脱母亲的手就追了出去，眼看飞球就要砸到小孩，千钧一发之际，阿诗勒一个旋转将球踢飞，救下了孩子，可也因此错失了赛场先机。这让长歌抓住了这稍纵即逝的机会，替大唐拿下了这场比赛，也成功阻止了两国联姻。而阿诗勒隼这个善良的举动，却让长歌对他产生了好感。方才谢谢你啊，这鞠球重得很，要是真的砸中那小孩，后果不堪设想。见他不说话，还以为他听不懂汉话，听得懂。他没料到这个男人居然这么小气。这时太子让太监把奖品送给长歌，这个时候还戴着面具，成何体统？还不报上名来？听到这话，长歌把面具摘下来，吓得太监当场跪在地上。而长歌拿到匕首的第一时间，就把他送给了最疼自己的二叔李世民，因为他这一身兵法都是李世民教的。回去替我向你阿娘们声好。好嘞。长歌刚回到太子府就被父亲拦住了，找他要刚迎来的那把宝刀。哪知道听说长歌把他送给了李世民，这下李建成气坏了，真是个孝顺的孩子。这太子府把你养这么大，得了宝贝竟然巴巴的送到别人家去。二叔又不是别人家，他李世民不是别人，我就是别人嘛，你还敢帮他说话？父亲的责骂让长歌心里又委屈又难受，本想去找母亲诉诉，谁知母亲二话不说就扇了他一巴掌。母亲以他不听话去看蹴鞠为由，要把他关到别院去闭门思过。临走前母亲心里还是舍不得，让他再叫一声母亲。长歌，可否再叫一声阿娘？可长歌却因为之前的事记恨母亲，转身就上了马车。谁知这一走，日后会让他悔恨一辈子。而母亲这么做就是不想女儿白白送命。这时马车上的长歌想起母亲反常的样子，像是预感到了什么，跳下马车赶紧往回跑，却看见门上有一滩血迹。他心慌地走进府中，一个人影也没有。可怕的画面一幕幕浮现在眼前。就在这时，一队官兵把府里仅剩的几个下人押走了。长歌悄悄躲到暗处，紧紧盯着阿娘的大门，却看见自己的二叔浑身是血从房间里走出来。他不敢置信地睁大了眼睛。好，李建成诸子皆已复出。他怎么也没想到，一直对自己疼爱有加的二叔，竟是害死全家的幕后黑手。他颤颤巍巍走到娘亲床前，伸出手，可怎么喊都喊不醒他的娘亲。就在这时，身受重伤的奶娘走了进来，紧跟着一个男人悄悄溜进了房间。没想到以前的家将也背叛了他。这时奶娘一把将长歌推开，让他快走。奶娘为救他，也被一剑刺死。为了再看娘亲最后一眼，他迷晕了守卫，来到房间，掀开窗纱，一口棺材出现在眼前。他慢慢推开棺材，望着惨死的娘亲，悲痛之下掰断了筷子，狠狠扎在自己手上。他不报此仇，誓不罢休。她们本是令人羡慕的一对姐妹，从小一人护着另一人的周全，却因一场宫变导致长歌家破人亡，而凶手竟然是好姐妹的阿耶，这也让昔日的姐妹反目成仇。从此之后，你我短臂相见，不共戴天。长歌为了给父母报仇，他竟然趁着夜深人静的时候，偷偷溜进了秦王李世民的书房，打算趁李世民不留神，用那把杀他母亲的短剑亲手宰了仇人。可结果却被眼前的熟悉场景带进了回忆里。想当初，小时候的自己天天赖在二叔身边听他教导，还在二叔身上学到了不少做人的道理。可没想到感情这么深的叔侄俩，如今竟会刀兵相见。就在长歌盯着手里的毛笔发呆时，这时听到门口有动静，长歌赶紧躲到了屏风后。而李世民刚坐下，也发现自己的毛笔被人动过了。长歌手握宝刀准备动手，却被门外进来的杜如晦打断了。恭喜殿下，陛下命臣将太子之玺给殿下带来了。
原来这盒子里装的就是太子的玉玺。可同样听到这话的长歌心里更来气了，他怎么都没想到害自己家破人亡的真正原因，竟是因为这块冷冰冰的太子印玺。可就在杜如晦放下印玺时，在官场混了多年的他，立马就觉出李世民有些不对劲。可老奸巨猾的杜如晦一点都没声张，像没事人一样慢慢退出了房间。结果刚到门外就把里面的情况告诉义子浩都，还叮嘱浩都一定要保护好李世民的安全。与此同时，房间里的李世民为了避免侍卫误伤长歌，也只能在保证自己安全的前提下，把屏风后面的长歌喊了出来。你杀的东宫血流成河，为何愿意现在放过我？在李世民心中，长歌跟他亲闺女没两样，就算父辈之间有仇，可李世民一直想办法护着长歌，但长歌心里恨死了李世民。说完就动起手来，可长歌的功夫全是李世民教的，他每一招李世民都认得。为了不伤到长歌，李世民故意让着他，不停地劝长歌快走。可屋子里的打斗声太大了，很快杜如晦就带兵闯了进来，当场把长歌拿下。杜如晦始终觉得留着长歌迟早是个祸患，此时见长歌刺杀李世民，更是觉得此女不可再留。他本想把她打进死牢，可李世民却执意护着长歌，将永宁郡主带入厢房，好生照料。李世民不再听杜如晦苦口婆心，杜如晦也只能作罢。可出了门之后，他马上吩咐浩都必须把长歌看紧，要是他敢跑，就当场处死。到了晚上，李世民找房玄龄来下棋，他故意给房玄龄暗示，让他帮长歌逃走。房玄龄肯定不会辜负他的托付，他是你的学生，你要负责到底。是。与此同时，乐嫣听说长歌被关起来的消息急得不行，从小到大一直是长歌护着他，所以乐嫣这次打定主意一定要护住长歌。于是他照着房玄龄的吩咐，准备帮长歌从东宫逃走。房玄龄清楚长歌的性子，要是直接让他逃，他不会领这个情的，所以乐嫣试着拿姐妹情来打动长歌。可面对仇人的女儿，过去的姐妹情早就被仇恨取代。我要如何与我的杀父仇人的女儿做姐妹？我数3下，你立刻走，否则别怪无情。乐嫣哭得撕心裂肺，她一把抱住长歌，告诉他如果不把他救出去，自己是不会走的。若是你杀了我，能化解你对阿爷的恨，乐嫣无怨无悔。长歌知道乐嫣没做错什么，可就是过不了心里那道坎。最后长歌还是把乐嫣打晕，换上她的衣服跑了。可没想到长歌没有立刻离开东宫，他想起杜如晦送来的太子玉玺，心里有了打算，这本就是自己阿耶的东西，于是他把太子玉玺偷走了。可没想到官兵很快就发现了他，幸好遇到阿斗把他藏了起来。可如今街上全是抓他的人，就吃个早点的功夫就被发现了。正被追得没处跑时，碰上了阿诗勒索，长歌顾不了那么多，一把将他从马上拽下来，自己骑马跑了。可长歌发现追自己的人变成了长河，原来他抢了阿诗勒隼的马，倒成了他的替罪羊。阿诗勒隼因为到处散消息，被浩都发现了，正骑马逃命，正好碰上了长歌，抢了他的马，自己反倒躲过一劫。这时长歌已经逃进一处死巷子，他立刻下马翻墙而过，却没想到鱼符也掉落在地，被长河捡到。他将鱼符交给了浩都，为了顺利抓住长歌，浩都用鱼符威胁魏淑玉，因为鱼符是他弄丢的，如今太子玉玺丢失，他有不可推卸的责任。逃亡的公主被迫藏在狭小的货箱里，没想到却闻了一路药效极强的合欢散。可结果这边刚等她清醒过来，却发现自己浑身燥热，软弱无力。这什么药材？怎么会和多多摆在一块儿？波斯春药。原来长歌为了躲避士兵的追击，准备逃出城，于是找上了个正要出城的商队。一般商队总会夹带些货物，你们也未必干净吧？如果你不想被告发的话，就与我谈一场生意。我听闻秦王正在抓捕东宫余孽，抓住可是要砍头的。长歌没想到这小子这么机灵，居然知道他在被人追捕，他只好放低声音说：“大家都是同道中人，顺手搭把手也不难。”可阿隼又不是傻子，你我之间又没有任何情谊，我凭什么帮你？长歌说了半天好话，说万一被人发现了，都由他一个人担着，肯定不会连累阿隼的商队。没有好处的是，阿隼可不干，他正好看上了长歌的宝刀，就让长歌拿刀来换出城的机会。可长歌想都没想就回绝了，这把刀对他有特别的意义。见长歌这点诚意都没有，阿隼转身就要走。长歌的小徒弟阿斗瞧见了，赶紧上前来劝：“先出城，出城之后，沿着没有机会再拿回来。”阿斗说的对，眼前出城才是最重要的事。好，我与你交换，但是得等我顺利出城之后。阿隼答应的特别痛快，好像就等着长歌说这句话似的。手下人都觉得稀奇，自从遇上了长歌，阿隼好像变得跟从前不一样了。你有没有觉得特勤约到东宫的小子话好像格外多了些？长歌躲进了商队的货物里，城门口的守卫粗略点了一下货物，觉得差不多相同之后就准备放行了。谁知疑心重的浩都又追了过来。东陵，小子刚才都已经搜过了，没什么问题。对啊，这刚刚都查过了，没有问题吗？浩都根本不信这些愚蠢的守卫，他亲自走到货物跟前，拔出剑直接砍断绳子。长歌在里头紧张的大气都不敢喘。浩都本以为自己的直觉不会错，可箱子一打开，里面竟然全是金银珠宝，这是商队偷偷夹带的私货，干这行的都这么搞，守城的兵都是睁一只眼闭一只眼的。私藏夹带之事，行商之人心照不宣，郎君又何必断人财路呢？没有收获的浩都一言不发，找了半天也没找到人，只能咬牙放行。今天是最后一支出城的商队了，要是不在这支商队中，那就说明长歌已经跑出城了。
无论他用什么方法出场，想要走远路，一定会经过市里厅。马上调兵，可我前去拦截。另外把魏书玉给小。出了城，一群人赶紧把长歌放出来。他藏在马车底下的小隔间里，一打开盖子，长歌身上挂满了肚兜，迷迷糊糊的，连眼睛都睁不开，可脑袋昏昏沉沉的，又让他觉得不太对劲。这什么药材？怎么会和肚兜摆在一块儿？波斯春药。小伙们都发出浪浪的笑，阿隼眼里也带着笑意。不过这怪不得他，毕竟长歌钻进去之前，他可是提醒过的。我有一个更好的藏身之处，绝对不会被发现。你可以试一下，只不过后果自负。见长哥站不稳的样子，阿隼都忍不住嫌弃。你怎么跟个姑娘似的扭捏？要不要从我们这里买一些？可以给你算便宜一点。什么？这无耻奸淫之徒！长歌浑身无力，一点打斗的力气都没有。阿隼也不客气，直接往他脸上泼了一壶水。药性已解，不必多谢。阿隼毫不客气地拿走了长歌的宝刀，看着自己唯一贴身的东西落到别人手里，心里不甘的长歌就向阿隼提了个请求，让阿隼给他留一匹马，等他逃过了官兵的追捕，再找机会把短剑赎回来。阿隼最后只好点头同意了。这笔买卖已经够划算了，别再缠了。可这时的长歌哪能想到，这一分开竟让他掉进了无底深渊。看着阿隼他们越走越远，长歌也踏上了逃命的路。他原想着有快马帮忙，能早点离开这个是非之地，哪知道刚走到一片黑漆漆的林子里，迎面就撞上一帮来势汹汹的官兵。等长歌仔细一看，带头的正是四处抓他的浩都，后头跟着的竟然是他最要好的朋友魏书玉。魏书玉，你果然是郡主的好朋友，一下就猜到他会经过此处。长歌没想到魏书玉竟把他们的友情给卖了，此刻他只想用逃避遮掩心底的不甘，可奉命抓他的浩都又怎会轻易放手？随着浩都一声令下，众人快马加鞭追了上去。长歌本想借着地形把追兵甩掉，却慌不择路跑进了一条死路。等他反应过来，早就来不及了，只好调转马头，跟追上来的众人正面碰上。李长歌，你已经无路可逃了，还不速速回头，跟我等归朝请罪！男人只是想要拔出他胸口的剑，却在触摸到那一处柔软时呆了，这才发现他竟是个女儿身。他没想到当初赢下自己的少年郎竟是个女人，可为了长歌的清誉着想，阿隼不得不把长歌抱进房间后再为其疗伤。哎，特贤，我来抱吧。不用了。特贤什么时候这么爱多管闲事了？抱着跟块宝似的。就在刚才，长歌被浩都追到木桥上，无路可逃。看着眼前这座摇摇欲坠的废桥，长歌心一横，调转马头朝废桥冲了过去。这一幕把魏书玉两人吓了一跳，他们万万没想到长歌一个女子竟如此刚烈。就在两人愣神的功夫，长歌已经冲到桥边，猛地拉紧马缰，纵马跳上木桥。可年久失修的木桥瞬间断裂，马匹直直坠下万丈悬崖。万幸的是，长歌及时抓住了桥栏，才勉强保住一条命。魏书玉见此，本来想下马救人，却被浩都一个眼神瞪了回去，受制于人，也只能束手旁观。可就算这样，浩都好像还是不肯放过长歌。就见他拿起随身的弓箭，拉满弓要当场把长歌射死。就在这时，旁边的魏书玉却抢先一步瞄准了长歌。他太清楚了，要是浩都出手，长歌必死无疑。他宁可背上不忠不义的骂名，也要给长歌争一线生机。几番纠结之后，魏书玉松开了弓弦，一箭正中长歌胸口。长歌身子一晃，掉进了下面翻涌的江水中。魏书玉赶紧上前去看，哪还看得见长歌的影子？伤心了？你别摆出一副好像被我利用的样子。你既然来到这儿，不就做出你的选择了？长歌，对不起。一群人打算下去收尸，谁知被急流冲到岸边的长歌竟然被阿隼给撞上了。俩人有过几面之缘，每次见面长歌都是女扮男装。阿隼一直以为长歌是个男的，直到刚才阿隼准备拔剑时碰到长歌那一瞬间，让从没碰过女人的阿隼一下子就害羞起来。可眼下顾不上什么男女有别，当务之急是要拔剑救人。只见他一刀斩断胸前的利剑，随即用布蒙住双眼，本想小心把衣服扯开，谁知笨手笨脚的动作让长歌从昏迷中惊醒，看到有一只咸猪守候，条件反射就扇了他一大光。无耻！你打我干什么？你在干什么？你说我在干什么？你看到什么了？但阿隼并没揭穿他是女儿身，只是说自己见不得血，才蒙上眼睛，而且根本没兴趣看他的伤口。好在这时长歌伤重，也没再多问，而是让阿隼的手下拿来治伤的工具，因为他要自己把剑拔出来。接着就见长歌深吸一口气，咬着牙直接把断剑从身体里拔了出来。这一幕可把阿隼和手下都看呆了，没想到眼前这个白白嫩嫩的小伙竟这么硬气。而阿隼怕长歌伤口感染，就把一壶烈酒递给他，意思是让他倒在伤口上消毒。哪知道长歌会错了意，直接嘴对嘴喝了起来。抱歉。你是傻的吗？为了不让长歌发现他已经知道他是女儿身，阿隼故意拿他当男人来对待，于是粗鲁地把烈酒倒在他的伤口上。可就算是这样，长歌照样咬紧牙关，不管多疼都不吭一声。阿隼为了给长歌留点体面，只好放下手里的伤药悄悄走开。这时长歌才知道自己误会了人家。深夜阿隼正在喝酒，这时长歌却走了进来，他向阿隼道谢，可关于身份的事，两个人都没打算说破。长歌谎称自己叫14郎，阿隼就让他叫自己阿准。阿隼却心知自己刀口舔血的生活，不愿长歌欠他人情，他告诉长歌自己要回北方，而长歌也告诉他接下来会去报仇。阿主，可是真的阿主？
那14楼可是真的14楼。虽然俩人都看得出对方在撒谎，可这一点也不影响两个人互相吸引，把酒言欢，感情也跟着慢慢升温。可第二天阿隼醒来时，长歌已经不见了人影。阿隼脸上布满了失落，本以为这段缘分或许就这样了结，却没想到两人接下来会在幽州再次相聚。好都，你为什么不等我？公主抓紧了，否则摔下来与我无关。下来。乐嫣为了拦住侍卫追杀自己的好姐妹，第一次壮着胆子跟这个冷脸阎王走在一块。可浩都可经不起乐嫣这么耗着，想着他胆子小得很，浩都就故意迈大步子，让乐嫣自己慢慢逛。这下轮到乐嫣着急了，赶紧小跑着追上去。你为什么不等我？看到乐嫣一脸无辜的表情，浩都只好把她抱上马。乐嫣哪见过这阵势，当场就吓懵了。原来皇上为了边境太平，竟下旨把乐嫣送去草原和亲。李世民舍不得女儿远嫁，就谎称乐嫣得了怪病，得去洛阳调养几个月，暂时不能远嫁。这几个月里，要是皇上驾崩，他当了新皇帝，就能免了这场和亲。李世民让魏淑玉把乐嫣他们护送到洛阳，到达后魏淑玉准备回去，这时浩都出现了。魏淑玉听令，太子教令，命魏淑玉为长安特使，不必折返长安，即刻随浩都北上出使幽州，召庐江王李渊入京觐见。可浩都此行目的却不简单，他养父杜如晦猜长歌肯定会去幽州找叔父李渊，为了替李世民除掉长歌这个祸根，他竟自作主张安排浩都去追杀他，对长歌格杀勿论，要是魏淑玉敢拦，也一样处置。谁知这些话被乐嫣听见了，一边是心上人，一边是情同手足的姐妹，为了他们俩的安危，乐嫣偷偷跟上了车队。谁知乐嫣身上的胭脂味引来了蜜蜂，逼得他不得不出手驱赶，动静就这么大被浩都察觉了。眼看浩都要拔剑动手，乐嫣只好自己站了出来，这可把众人都震惊不已。乐嫣被浩都的眼神吓得心惊胆战。我立刻安排手下送公主回洛阳。我不要一个人回洛阳。接着乐嫣把魏淑玉拽到一边，把浩都此行目的说了出来，让他务必小心点护住长歌。不管浩都如何执意送乐嫣回去，乐嫣就是不肯松口，躲在魏淑玉后头。浩都只好作摆，而此行也将改变乐嫣跟浩都的命运。等几个人到了幽州后，乐嫣为了拦住浩都单独去见长歌，连晚上睡觉都不肯放他走。你别走，我不想歇息，你就在这儿待着。见这情形，浩都只能乖乖坐下来，连话都不会说了。见气氛怪尴尬，乐嫣又主动找话聊。你为什么不说话呀？公主让我待着，我便待着。见浩都呆呆的样子，乐嫣忍不住笑了出来。你一本正经的样子，还蛮好笑的。此时的浩都给憋出内伤了，可又不敢反抗，这才起身想告辞。别走，我的话你又不听了吗？看到乐嫣小白兔的模样，浩都只能又坐回去。可光这么干坐着也不是办，乐嫣就说起自己绣的小兔子。也正是这次经历，后来成了浩都找到乐嫣的关键。他叽叽喳喳说了一大通，可浩都愣是一个字都没回。看到这样的浩都，乐嫣又一次忍不住吐槽：你怎么这么不懂礼貌啊？你一直都这么冰冷吗？对你义父也是如此？我好像从来没见你笑过，你会笑吗？浩都向来不爱说话，所以他压根不晓得怎么跟乐嫣搭话，只好又退了出去。见此情景，乐嫣赶紧使上了苦肉计，让浩都抽不出空去追长歌。然而这样的结果，浩都当场就把乐嫣抱了起来。本以为他要干什么坏事，谁知却是把人放到床上之后，自己又背对着屋坐着守护。公主请歇息，属下就坐一次，不会离开。放了他，你先放。一命换一命，很公平。阿隼挟持了乐嫣，要求同样挟持了长歌的浩都放人。浩都好不容易抓住了长歌，不愿轻易罢手。可还没等浩都想出办法，救人心切的阿隼直接拿匕首顶在乐嫣脖子上，以此要挟浩都赶紧放人，还用倒计时来扰乱浩都的心思。可就在这节骨眼上，实在没办法的浩也只能妥协，把好不容易抓到的长歌推了出去。而阿隼也用同样的方式把手无缚鸡之力的乐嫣推向浩都。随着两姐妹缓缓走向对方，她们身后的护花使者也都紧张到了极点。毕竟在这要命的时刻，要是有谁不守规矩，两姐妹很可能当场血溅一地。可结果谁也没想到，就在两姐妹擦肩而过的那一瞬间，长歌为了护住乐嫣，他竟然直接将乐嫣推向了身后的浩都。而同样想护住长歌的乐嫣，直接抱住了正要冲出去的浩都。长歌快走！长歌！公主！见长歌顺利跑掉了，乐嫣才松了口气。谁知下一秒就被浩都一记眼神杀，吓得后背直发冷。此时阿隼把长歌带到一个隐蔽的小巷子里，长歌问阿隼为什么折返回来，他猜到了他的身份。别逼我跟你成为敌人。我只是想救你。他原以为长歌逃出来后就会跟他离开这个是非之地，谁知长歌不但不想走，还不听阿隼的劝，硬要折返回去。因为心怀天下的长歌，为了不让幽州的百姓落于贼人之手，只好独自冒险去跟浩都合作，然后劝浩都赶紧发兵来救幽州。最后实在没办法的阿隼，只好把随身带的短剑递给了长歌。你不是一直想要吗？拿着防身。看着近在眼前的短剑，这时长歌才明白阿隼是担心他，但他还是决绝的拿起短剑，然后转身就走，头也没回。接着长歌就去找浩都，告诉他庐江王李渊跟阿诗勒部勾结在一起，阿诗勒部的大军马上就到，
希望他能助他。可浩斗满脑子只惦记着杜如会交代的任务，抓住长歌，找回太子玺。长歌被浩斗压着带到了城外的客栈，浩都嘴里答应不管，但还是独自出发去点燃烽火，给朝廷报信。可就在长歌不知怎么脱身时，就听紧闭的房门外突然传来一阵开锁的动静。长歌为了自己的安全，于是直接掏出短剑躲在门后，想给进来的人来个措手不及。接着就见房门慢慢推开一条缝，开锁的人也轻手轻脚地走进了屋里。怎么是你了？快进。原来进来的人是长歌的小徒弟阿斗，而阿斗之所以来救长歌，是受了阿隼的指点，所以才能准确无误地找到关长歌的房间。长歌听完前因后果，还是决定带上阿斗，赶紧离开这个是非之地。可在远走高飞之前，长歌还是冒着被浩都发现的危险，一路找到了乐烟休息的房间。让浩都带你回长安，此地不宜久留。长歌，我回不去长安了，祖父让我远嫁草原，跟阿诗乐不和气。什么？原来乐烟这次之所以离开长安，是听了父亲李世民的安排，以生了重病要去洛阳养病为由，想躲开跟草原和亲的命运，所以才这妖巧在幽州跟长歌相遇。可是我哪儿也不想去，我真的好想回到从前。然而长歌为了跟他断了关系，他也只能忍着心里的剧痛，一把将怀中的乐烟给推了出去，然后又违心的说出了再也回不到过去的话语。因为长歌知道这次分开后，不知道什么时候才能再见到乐烟，渴望着乐烟那双泪汪汪的眼睛，长歌还是狠下心，头也不回的走了。殊不知也就是这次匆忙离别，却让乐烟陷入了万劫不复的境地。长歌离开后，独自留在驿站的乐烟已经被人贩子盯上了。苏苏啊，给你找个小伙伴，你看可好？苏苏回头看见乐烟，就算他知道接下来要出什么事，也不敢开口提醒，毕竟他自己都已经自身难保了。到了晚上，乐烟一个人坐在屋里，突然听见外面有响动，赶紧出去看了一眼，原来是个病恹恹的老头。心善的乐烟立刻上前关心：“老伯，您没事吧？”水。好心的乐烟起身去倒水，老头的同伙马上从暗处冒了出来，拿沾了药的湿毛巾把乐烟捂晕。得手之后，老头立马就站了起来，哪还有半点刚才病恹恹的样子。而浩都还在外面捉拿长歌，压根顾不上驿站里的乐烟。等乐烟再醒过来时，人已经在不知在何处的马车里了。他跟苏苏一样，两只手都给粗绳子捆着。那可怕的老头伸手摸了摸他的脸，差点没把乐烟吓哭。你们究竟是什么人啊？我同伴回去要是看不到我，他一定会来找我的。到时候你们可就有麻烦了。乐烟这软绵绵的话根本吓不住老头，老头笑眯眯地问他叫什么名字，乐烟不肯说，苏苏却劝他乖一点，乐烟只好老老实实把名字讲了出来。以后啊，你们都乖乖的，我便与你们寻处好人家，卖个好价钱。要是不听话，便卖去财生折割。女孩本是无忧无虑的公主，却意外被人贩子绑架。突然看到青梅竹马的身影，她刚想呼救，却被人从后面一棒子打晕。一个错过就是无尽的地狱。同样是被绑架，苏苏下狠手，只为讨好老头。不错，学聪明了。此时浩都和魏淑玉终于回到客栈，这才发现乐烟不见了，屋里值钱的东西全没了，却没什么打斗的痕迹。浩都一下猜出乐烟是被人打晕带走了，浩都立马让魏淑玉回长安搬救兵，可魏淑玉却慌了神。乐烟她身份尊贵，天真纯良，性子娇弱，只身流落于民间，当务之急是赶紧把她找回来才是。你闭嘴吧，魏淑玉！我问你，公主丢了怪谁？当初魏淑玉夸下海口，说乐烟这一路上的安危，她一个人担着。魏淑玉说到做到，一定要把乐烟找回来，要是找不回来，她就以死谢罪。可浩都只觉得她愚蠢。还有，你一个人找得快，还是太子殿下派人找得快？魏淑玉没办法，只好掉头回长安去报信。李世民收到消息，心里急得不行，眼下也只能叫各州各县的人帮着找，而魏淑玉则以戴罪之身，拼了命去找乐烟。乐烟是又渴又饿，直接迷迷糊糊做起梦来，梦见魏淑玉翻山越岭找到了他，就像当初魏淑玉从河里把他救起来一样，那张俊脸就跟天上的神仙似的。可下一秒，乐烟就被一盆凉水泼醒。要死也别弄脏了我的马车。淑玉哥哥是谁？要不要把你的淑玉哥哥也抓来，跟你有个伴儿？不要，求求你不要伤害淑玉哥哥。都失踪了几日了，也没见到你的淑玉哥哥来找你啊，那不是早就另觅新欢啦？乐烟受不了这种折磨了，立马说只要放了他，多少钱都拿得出。可老头也不傻，大户人家的姑娘更不能放，放了他，他岂不是等着他家人来复仇吗？乐烟连哭都不敢大声，风把车帘吹起来。他看见魏淑玉骑着马从旁边过去，乐烟赶紧想喊救命，谁知被身后的假姐妹苏苏被刺，直接捂着他的嘴将他拉了回来，还用木棍把他打晕了。魏淑玉头也不回的骑马走了。骑到岔路口正犯愁时，乐烟的马车又跟他擦肩而过，可他光顾着自己着急，一眼都没看那辆马车。乐烟，你究竟在哪？到了夜里，苏苏又殷勤地伺候两个恶人喝酒吃肉，乐烟在一旁看得满肚子疑惑。殊不知苏苏是想把两人灌醉，趁这机会脱身。乐烟正饿得迷迷糊糊，突然被苏苏叫醒。苏苏表面好心带他一起逃，实际上是想利用他。他们把门锁死了，我们要怎么才能出去？因为房门被锁住了，只能从房顶上的洞口逃离。说着就把单纯的乐烟拉过去，让他蹲下，然后自己迫不及待踩着乐烟先逃了出去。没想到苏苏却丢下乐烟一人就跑，乐烟当场就愣住，望着屋里那两个人贩子，只能无助地哭出声来。
可第二天醒来时，屋里已经一个人都没有了。乐烟就想趁这机会赶紧走，谁知刚打开门，就看见苏苏倒挂在眼前，吓得魂都快飞了。老头解开绳子，苏苏重重摔在地上，却一声不吭，看样子凶多吉少。在温室里长大的乐烟哪见过这种场面，吓得瑟瑟发抖。别怕，你比他乖，不会变成他那副模样。就在他快要崩溃时，外面传来厮杀声，难民抱着孩子求着开门收留。乐烟听着外头孩子撕心裂肺的哭声，向来柔弱的他竟压下恐惧，鼓起勇气上前阻拦，让他们进来。你太肥了！乐烟被人贩子一脚狠狠踹翻在地上，可他还没来得及再有动作，就被外面的利剑刺穿了身体。紧接着突厥兵一脚踹开房门，看见乐烟长得好看，立马起了调戏的心思。走投无路的乐烟假意周旋，趁对方注意力转移，反手将黄豆砸过去，又抓过面粉撒得对方满头满脸，趁乱赶紧逃了出去。眼看煮熟的鸭子飞了，突厥兵气得不行，朝着乐烟藏身的杂物堆一步步逼过来，眼看着就要被发现。千钧一发之际，突厥兵被首领喊了回去，乐烟这才松了口气。随后他跟着难民一路走到了宿州城，他来到官府表明自己的公主身份，无奈永安公主不是与侍从失散，若您能助我返京，陛下一定会重重有赏的。可县令看他一身狼狈，就是不肯信，半信半疑的让他掏出个信物来，可偏偏乐烟什么也拿不出来，被人当成骗子赶出去，流落街头。他无助的蹲在路边哭泣。阿姨，你们为什么还不来接我？你们不要我了吗？女孩只是用皇家礼仪行了个礼，没想到引起几位娘子的好奇心。见过各位娘子。这小娘子长得可真俊啊！她刚才行的那是个什么礼啊？不知道啊，瞧着还挺好看的。就是啊，见过各位娘子。哎呀，不是这样的，是这样的。殊不知女孩是意外流落民间的大唐公主，她本以为找到知府老爷就能回宫，哪知对方看着她全身脏兮兮的，知府就以为她是来假冒公主的，当场就把她撵走了。乐烟绝望至极，只好蹲在地上哭泣，哭饿了本想买个饼吃，竟当众把裙摆撩了起来。旁边一个大娘看见了，赶紧上前拦住她。这光天化日的，你不会为了个饼？哎，小娘子，我可是正经人家啊，3文钱一个饼，别的我可不换。这番话让女孩满脸尴尬，她连忙解释说自己把身上的钱藏在裙摆内了，哪知道让人误会了。大娘听了翻个白眼，转身就走了，还不知两人的缘分才刚开始。结果饼刚拿到手，就被一个小男孩给拽飞了。她不但没怪小男孩，还要分了一半饼给他，却没察觉到小男孩慌张的眼神。这年头啊，人善被人欺，小娘子还不赶紧瞧瞧自己的荷包，还想着分他吃食呢，怕不是个傻子吧？经大娘一提醒，乐烟才发现钱包被偷了，那个装钱的荷包可是她最宝贝的东西。于是她紧追着那小男孩不放，最后把他堵在了一个角落里。荷包还我，钱你可以拿走。男孩见状拿走了钱，把荷包扔下，转身跑了。张哥，你在哪儿？可悲伤还不到3秒钟的乐烟，忽然看见官兵拿着他的画像，到处在搜人。他以为官兵是因为他冒充公主才来抓他的，吓得乐烟掉头就跑。殊不知这些人其实是他阿爷派来找他的。为了躲开官兵，乐烟跑进了一家绣房，而这家绣房的主人正是之前他买饼时碰上的那位大娘。他们要抓我，犯什么事儿你？我什么事儿也没犯，他们说我假扮公主。你说你假扮什么不好？小娘子，你怕真是个傻子吧？我没有假扮公主，我这……就在这时，官兵已经追过来了。大娘禁不住乐烟那眼神里的求救，最后心一软，示意他进去躲着。谁知柴娘子刚应付走官兵，乐烟却不小心弄出了动静。这下官兵立刻掉头进去搜，可那些兵也真是蠢的可以，害得乐烟只好憋气躲在水缸里，这才侥幸躲过了搜查。你还挺聪明啊，知道躲水缸里。多谢娘子，我还以为娘子不愿救我。行了行了，看你呢也不像是什么坏人，这官府也真是够闲的，假冒公主就假冒公主呗，至于？我不是假冒的，我真的是公主。可她这副脏兮兮的落魄样子，柴娘子是一点都不信。为了避免带来更大的麻烦，不留情面的让她赶紧离开。我求求你，你让我多待一日吧。看她这般可怜巴巴的样子，柴娘子又一次心软松了口。不过也讲清楚了，只让她住一晚上。进屋之后，乐烟满肚子都是忧愁，不知道明天该往何方。第二天一大早，大娘就把睡着的乐烟叫醒，给她备了早饭，让她吃完赶紧走。可乐烟此刻根本不敢出去，因为外头的官兵还在找她。于是乐烟又求大娘收留她，说自己什么活都能干。我看你这细皮嫩肉的，也不像干过粗活啊。可他会刺绣，乐烟也是个可怜人，再加上有个免费干活的人，大娘最后还是留下了他。大家都以为来了个刺绣高手，没想到乐烟是干啥啥不行，干啥啥都废，还差点没把大娘给气死。你是不是想气死我啊？我只是想把这个给解开。今天晚上解不开不能睡觉。即使自己的事情一团糟，但他还是在别人休息的时候，依然坚持的绣着他最爱的小兔。你还有这心思呢？怎么没见你多放点心思在活计上？我很快就会学会的，再多给我一点时间。之前在宫里
我也没有操心过这些事情。绣娘们听到这话，忍不住嘲笑起乐嫣来，说她还在做公主梦呢。乐嫣也没再多说什么，因为她知道讲出来也没人信，只好安安静静的接着绣她的小兔子。这一天绣房接了个大活，乐嫣想搭把手，谁知活没帮上，反而帮了倒忙。大娘一气之下把她赶了出去。乐嫣气自己笨手笨脚，于是在门外站了一整晚，然后主动跟大娘认错，求她再收留自己几天。可大娘实在供不起这尊大佛，让她赶紧走。乐嫣听到这话又哭了起来。眼泪不值钱，钱是要靠双手挣出来的。我要是你阿娘，早都一头撞死了。赶紧走吧，最好找棵歪脖树吊死得了。说者无心，听者有意，听的人却当了真。乐嫣果真找到一棵歪脖子树，接二连三的打击让她彻底没了活下去的念头。还好大娘及时赶来把她拦下了。别人让你去死，你就真去死。乐嫣这时才明白大娘是个面冷心善的人，这也是她走丢以来第一次感受到暖意。等回到绣房时，有个富商看上了她绣的东西，不光花大价钱买，还说有多少要多少。这下乐嫣总算觉着自己有点用了。然而就是因为这兔子，让浩都找到了线索。因为乐嫣以前跟他说过，他绣的小兔子眼睛都是绿色的。你看，这是我绣的小兔，别人绣的小兔都是红色的眼睛，我绣的小兔是绿色的眼睛，因为兔子眼里是草地啊，那是一片自由。我的荷包，你这是做什么？这是我的荷包。这个荷包怎么可能是你的？那真是巧了，这个荷包与我掉的那个荷包简直是一模一样，就连上面绣的那个兔子都丑成了一副德行。你赶紧还给我！落难的公主在街上迈步，结果被草原女孩当成了小偷，两个人都咬定荷包是自己的。没想到草原女孩非常彪悍，直接上手抢。乐嫣指责她不讲道理，再三解释荷包就是自己的，还说里面有163枚铜板为证。这个荷包现在在你手上，里面有多少钱，自然是你说了算啊。那好，那你说这是你的，你倒有什么凭证？可万万没想到的是，咪咪居然把荷包的样子说的一点不差，还说上头绣了只歪歪扭扭的兔子。乐嫣听完一脸不敢相信，刚想问清楚他是怎么知道的，谁知荷包就被咪咪一把抢了过去，还向大伙证明自己说的没错，接着就把荷包里的钱倒了出来，撂下狠话转身就走，留下软糯的乐嫣不知所措。不光好姐妹送的东西没了，还被大家当成了小偷，可她只能把委屈往心里装。半路上突然看见等自己的大娘，乐嫣再也忍不住哭了起来。柴大娘以为她没卖到什么钱，所以才垂头丧气，于是开口安慰她，头一回上这集市做买卖的，肯定是拉不开脸要卖的。你要这样回洛阳，大娘子也不会扣你钱的。乐嫣没提荷包的事，而是把一袋钱放到大娘手里。看到这么多钱，柴大娘吃了一惊。卖了这么多钱呀，乐嫣，你真是了不起，大娘子小瞧你了。经过这一阵子的磨练，乐嫣从娇滴滴什么都不会的公主，变成了能靠织布、做买卖养活自己的绣娘。攒够了路费，乐嫣打算徒步去洛阳。柴大娘怕她路上饿着，还悄悄塞了些钱给她，嘱咐她一定要好好照看自己。乐嫣心里热乎乎的，抱着柴大娘就哭了起来。我定不会忘了你的。接着柴大娘把乐嫣送到城门口，还给她备了吃的，叮嘱她路上当心。为谢柴大娘这段时间的照看，乐嫣特意给她绣了个荷包，临走还不忘行了个皇家的礼。就在这时，咪咪找回了荷包，翻来覆去看着上面的兔子，忽然脸色一变，没想到竟冤枉了那个迈步的姑娘，于是急匆匆赶去道歉并归还，却已找不到乐嫣的身影。我也不知道，现在恐怕只有长歌才知道事情的真相了。走，我们快回去问问他吧。很快咪咪找到长歌，长歌看见荷包后震惊不已，这可是他送给好姐妹的东西。咪咪，你是在哪见到他的？就在云州的集市。知道乐嫣在街上迈步之后，长歌就猜她肯定是出了什么事，心里很不踏实，立马动身去找她。与此同时，也在找乐嫣的浩都，也从商贩手里的绣品上打听到了乐嫣的下落，接着赶紧赶到了绣房。柴娘子以为他们是来抓乐嫣的官兵，就吞吞吐吐不肯说实话。浩都马上亮出官府的令牌，说明乐嫣是公主的身份。小郎君，你应该早点来的，乐嫣昨天就走了。走了？那你知不知道他去哪儿了？朝廷最近不是让边疆的百姓内迁吗？他就跟队伍一起去了洛阳。你要是现在追的话，没准还能遇上呢。多谢。谁知浩都前脚刚走，长歌后脚就进了绣房。柴娘子一看又是来找公主的，立马就把乐嫣的去向说了出来。长歌看着乐嫣住过的地方，长歌满是心疼，想着她肯定没少吃苦头。看见长歌手里的荷包，柴娘子一眼就认了出来。这个荷包怎么在你这儿啊？乐嫣昨天丢了这个荷包，说是最好的朋友送的，哭了好久，我们劝半天呢。这让长歌更加愧疚不已。当初要不是他拉着乐嫣去球场，乐嫣也不会被草原使者相中，更不用为了躲和亲跑到民间受罪。长歌走后，众人都担心不已，他们不知道乐嫣竟真是公主，纷纷为他们对她的嘲讽后悔不已，生怕乐嫣以后找他们算账。这时的乐嫣正跟着一群难民往前走，可就在她掏出干粮时候，却被人给抢走了。乐嫣上前一看，原来是当初偷她钱的那个小孩。饼已经被小人吃了，至少等我吐出来。又是你！上次我好心分你胡麻饼，你还偷了我的钱，这次你又偷我的饼。乐嫣想要教训他一番，就见小男孩痛苦不堪，便好心的拿出水给他，还不忘关心一下。而他跟小乞丐的缘分才刚开始。走丢的公主刚想吃口饼就被抢走。以后要再有吃的东西，记得先孝敬安安。
正当他洋洋得意之际，却被一块石头将他砸昏。只见一个小乞丐跳了出来，抓起地面上的烧饼，大摇大摆地走过来，还不忘记冲他挖苦几句，真没用。口中骂他没用，却仍掰下半块饼递给他。可他身为公主，哪懂打架？待到天色暗下，乐烟悄悄藏到寂静的树荫里，想着总算能安稳咬一口饼，不料又被那小乞丐撞见，他便玩闹般轻踢了他一脚，反倒吓得乐烟哇哇大叫。接着故意让乐烟看见他怀里的鱼，又调皮的飞快藏起来，摆出一副偏不给吃的样子。乐烟果然被他逗引跟了上去。只见小乞丐正钻木取火，这般强悍的求生本领让乐烟对这小乞丐另眼相看，随后引燃了木屑，把蘑菇和鱼烤上，鲜嫩诱人的香气使乐烟忍不住想拿饼去换，可他的请求还是被一口回绝。正当乐烟失落的要离开时，却被一块石头击中。小爷我改主意了，过来吃东西吧。谁料小乞丐竟是刀子嘴豆腐心。就在这时，白天的那个男人偷偷尾随过来，小五一见拉起乐烟就拼命跑，眼见那男人越逼越近，慌乱中乐烟跌倒扭伤了脚踝。乐烟叫小五快跑别管他，可小五怎么忍心丢下他不管？男人挥起棍子朝小五打去，乐烟扑上去死死护住小五，小五立刻低头求饶服软，这是他作为流浪孤儿活命的本事。是小的有眼不识泰山，我替我姐，你这样你赔不是？你大人大量扔了我们吧！可男人依旧对他拳打脚踢。等男人离开后，乐烟心疼的上前查看，小五却硬撑着装没事，说自己挨的揍比他吃的饭还多。谁知话刚说完就吐出血来。第二天小五就发起了高烧，大队伍早就走远了。他催乐烟赶紧去追，可乐烟却执意留下来照顾他。既然你都叫了我一声阿姐了，哪有姐姐走了留下弟弟的道理？随随便便就几个弟弟，占我便宜。乐烟抱住从此同甘共苦的小五，发誓定要带他返回长安，让他看遍四锦繁花，明媚山河。就这样，两人以树枝当房，以大地当床，抱着希望一天天朝洛阳赶路。可他们只剩下最后一块饼，乐烟怕小五饿着，就谎称自己肚子有点胀，让小五把饼全吃光。谁知肚子不争气的咕咕直叫。阿姐，你真是连说话都不会，在这个时候你可要怎么活？有五爷在呢，还能饿死我家阿姐不成？一路之上，小五像个老成的小大人，处处护着乐烟这个姐姐。可没过多久，小五的病越来越重了，乐烟只好背起他咬牙往前走。然而连着赶了好几天的路，再加上粒米未进，乐烟终究撑不住倒在地上，而小五也到了命若游丝的边缘。小五你别睡，小五别睡，小五你醒醒吧，公主命你不能睡，小五。见此情景，乐烟心疼的泪水直流，许诺一到洛阳就让他吃上大碗的白米饭，随后重新背起小五继续赶路。好不容易看到洛阳的城关，可小五再也等不到那碗米饭了。就算看到小五垂落的手臂，乐烟仍然不肯接受这个事实，执意要把小五背进洛阳。然而当他走到关卡前，却被守城的士兵拦下。没有死者，我看你背上这个人已经死了，你可以过关，他不行。他没死。说完就带着小五硬闯关，却被官兵无情地推倒在地。此时浩都恰好找到这里，看见乐烟狼狈不堪的模样，浩都心疼不已。公主，我终于找到你了。浩都，走，我带你回家。一句带你回家藏了多少思念，而乐烟在这一刻终于放下所有包袱，尽情地放声大哭起来。不仅是宣泄一路经历的委屈与心酸，更是因为永远失去了一个亲弟弟。他责怪自己太没用，要是再拼一把，也许小五就不会死。最后在悲痛中直接昏了过去。看见眼前的公主痛哭流泪，甚至晕倒，浩都的心被狠狠一撞，心底暗暗发誓要守护怀中人一生一世。快去啊，本哥哥！世纪宗权，先打了再说，以后的事以后再解决。为了不让好姐妹远嫁草原和亲，长歌竟逼着自己心上人上擂台比武，因为只有最后的赢家才能迎娶大唐公主。乐烟若不是走投无路，长歌也不会急成这样。长歌原本打算让阿损上台打败草原小可汗，再让他故意输给乐烟的心上人魏淑玉，这样乐烟既不用去草原和亲，还能如愿嫁给自己喜欢的人。谁知阿损一口回绝，因为魏淑玉喜欢的人正是长歌。反正我不可能在你面前输给那小子。见阿损死活不肯出手相助，长歌没办法，便去找太子李承乾，让他帮忙寻来一个会武艺的长安人。明日永安公主比武招亲，你需要去打败阿什勒人，别让我们的公主被人抢走。第二天，太子带着长孙敬赶来应战，乐烟满脸担心，不停追问弟弟到底行不行。阿姐放心，长孙哥哥是阿娘侄儿里最能打的。可出乎众人意料的是，太子派来的人实在靠不住，登台还不足片刻，便被草原小可汗一脚踢下擂台，这让台下跃跃欲试的众人望而却步。看着太子的人被担架抬走，舍尔阴阳怪气的嘲讽道：“看来是无人敢挑战了。”着什么急啊？婚嫁乃人生大事哦，还不许让人家多考虑考虑啊！其实他们拖时间就是在等一个人，这人正是乐烟从小爱慕的淑玉哥哥。如果他来打败舍尔，那是最完美的结局。可是他的淑玉哥哥到了之后，竟把他叫到后院，他想事先跟乐烟说清楚，他心中并没有乐，只把他当作亲妹妹，上擂台也是为了保护她而战，并不是因为爱。擂台打成功之后，不代表我们要成亲。
因为没有听到想要的答案，乐嫣最终回绝了魏书玉的帮助。她所求的不是一场擂台上的胜利，而是一个真心爱她的人，站在擂台上的男人。那个人是因钟情于她才去出战，并非仅仅出于保护。倘若只是单纯的守护，乐嫣根本不需要。就算她真能打赢，于她而言也只是轻慢和侮辱。可是，今天的擂台之事，就不烦老叔哥哥了。虽然乐嫣说的果敢决绝，可转过身去心里还是会难受。看见乐嫣眼眶泛红，长歌才明白发生了什么事。眼看在没人敢登台，在擂台上站了许久的摄尔开始发话：还是无人敢上台吗？若是再无人挑战犬子，那犬子与大唐的婚约就算落定了。心急如焚的长歌连忙拉着心上人阿隼，催他赶紧跳上擂台。再没人能打败摄尔，乐嫣就真要远嫁和亲了。而阿隼心里喜欢的人一直是长歌，虽说他功夫在摄尔之上，可让他为了别的女人上擂台比武，他还是做不到。你看他那个得意的样子，难道就不想揍他吗？就在摄尔倒数到1，长歌准备硬推阿隼下去时，还有我！一个声音突然响起，所有人都好奇地扭头望去。乐嫣看见此人时顿时愣住，原来那人竟是乐嫣的贴身护卫浩都。暗恋公主的浩都其实早就想冲上去了，只是碍于自己身份卑微，觉得不配登上擂台，更不配拥有公主。直到摄尔倒数，他再也按捺不住。从目前两人的武艺来看，浩都明显更胜一筹。本来信心满满的浩都，看见突然现身的魏书玉，竟一时走神。而正是这个疏忽，让摄尔抓住了机会，浩都的兵器被打落，分神的浩都很快被对手击倒在地，鲜血直流。乐嫣见状心疼不已，她连忙跑下楼想要阻止浩都继续挨打。我还是说，浩都不要打了，我认命了，可以了。可真心喜欢乐嫣的浩都却死也不肯松手。见公主竟如此在乎自己，浩都忽然觉得浑身一点都不疼了。只见他缓缓站起身来，摄尔懒得再跟他耗功夫，打算一脚把浩都踹下擂台就完事。没料到浩都竟借着他这一脚的力道，反手将摄尔扣在地上，勒紧对方的脖子，让他动弹不得。最终浩都拿下了这场比赛的胜利，就连草原第一勇士阿诗勒隼也忍不住夸起浩都。这时乐嫣冲上台紧紧抱住了浩都，此刻的他早就不在乎谁输谁赢，眼里全是满满的对浩都的担心。但是浩都却十分开心，因为公主不用再嫁到草原去了。我要了，我要嫁了，我要嫁了。当天夜里，乐嫣来到浩都的房间，问他为什么要登上擂台去比武。要知道这场比试谁胜出，乐嫣就要嫁给那个人。浩都知道乐嫣喜欢魏书玉，所以他主动说这次比武的结果不作数。原来你从头至尾都没有想过要娶我。浩都心里明明喜欢乐嫣，但他觉得自己配不上她，因为他只是个侍卫，职责就是保护好公主。看着浩都这么恭敬又卑微，乐嫣说出了自己对他的真实感受。一开始他就觉得浩都冷冰冰的，所以乐嫣很害怕他，不敢也不想跟他亲近。后来浩都对长歌又是打又是要杀的，自己就更加讨厌他。但是自从乐嫣在洛阳被浩都带回去之后，乐嫣就再也不怕他了，反而跟他在一起有一种安全感，也变得越来越依赖他。今天在擂台上看着他被打，乐嫣心里特别害怕，怕自己再也见不到他。听完乐嫣这番话，浩都终于明白自己在公主心里的分量，于是他决定为自己争取一次公主。公主，你以前说过，你是千金之躯，让我保护你。以前我是作为侍卫保护你，可是以后什么？以后我要作为夫君保护你。爱一见如故，用尽一生去。